最近那个很有争议的 Uber， 他们又推出了新的叫 Uber Eat， 其实就是一个送餐的服务，跟之前那个 Food Panda 有点像。然后我这几天一直很专注于他们的粉丝专业，因为他们会免费送出几个食物抵用券，之前还有送出大概总价值3000多的，然后今天运气很好，有抢到500元的抵用券，所以今天的晚餐我就吃了500块。于是我就收到了 Uber Eat 的纸袋，我点了一个奶茶，还有很贵的意大利面，有付发票。我点了埃格斯牛排意大利面跟滨海盐奶霜仙女奶茶，合计刚好就是500元，因为我不想付任何的钱，所以我今天免费的从 Uber Eat 那边赚到了一餐。而我对 Uber Eat 的想法是这样啊，因为这些店其实都本身都蛮有名的，那有时候他们价格那么贵，我觉得多少跟在店内吃也有关系啊，虽然拿出来吃也是看起来很好吃啊，香哦。这个要380装在纸盒里面还是有点微妙哦。好了，总之这就是我今天的晚餐，耶、yeah。